一天终于到了，那老子直接他妈领域展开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元哥。据说最近的出版秒数已经过期了，那咱必须给他整个活啊！那废话不多说，咱直接开整。天空一声巨响，大爷闪亮登场。不要！抬走，下一个，挣扎吧！什么坦克飞机，在我面前全都机器！找到你了！气喘逃生！我赌你的枪里没有子弹。妈妈知道你打不过 AI 吗？船沉了，气喘逃生！你的船沉了。